3號強風信號現正生效。天文台會喺午夜12時至上午2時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香港天文台發出最新熱帶氣旋警報，3號強風信號現正生效。預料本港平均風速每小時41至62公里。喺下晝5點，強烈熱帶風暴韋柏集結喺香港之東南偏東約470公里，即喺北緯20.7度、東經118.4度附近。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時速約25公里。橫過南海東北部，移近廣東沿岸。隨住韋柏靠近廣東沿岸，本港風勢將會增強，漸轉有頻密狂風大驟雨同埋雷暴。韋柏會喺聽日7月20號頗為接近珠江口一帶，預料本港風勢將達烈風至暴風程度。天文台會喺聽日凌晨12點至2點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預料聽日日間天氣持續惡劣，市民請密切留意天文台嘅最新天氣消息，並盡快完成所有預防措施。天文台會視乎韋柏與香港嘅距離，韋柏會唔會進一步增強為颱風及本地風力變化，評估聽朝係咪需要改發更高熱帶氣旋警告信號。海有巨浪及湧浪，市民應遠離岸邊及停止水上活動。受風暴潮影響，沿岸低洼地區聽朝早可能出現水浸。3號強風信號，防風措施報告：1. 請立即採取防風措施，將容易被風吹倒嘅物件綁緊或搬入室內，檢查所有門窗係咪可以關閉。2. 請立即將堆積喺渠道上嘅樹葉同垃圾清除。低洼地區嘅市民應為防範水浸做好準備。3. 基於安全理由，建議市民取消所有戶外活動，請為有需要人士，包括長者及不良於行者提供適當支援。4. 市民應避免身處當風地點，喺高速公路或者天橋上嘅揸車人士要提防猛烈陣風吹襲。5. 建造業及物業管理從業員，請設法將室外嘅懸空裝置同臨時搭建物綁緊或安放至地面，以及盡快完成防風措施。6. 小型船隻船主應立即完成一切安全措施及返回附近嘅避風塘。7. 未駛回避風塘嘅小型船隻應該立即就近揾地方避風。落錨時應該使用大錨，並且甲板上嘅裝置係咪駁緊。8. 請留意電台、電視台或者瀏覽香港天文台網頁及流動應用程式有關風暴嘅最新消息。